说，无论生活咋样都要微笑啊。修东西啊，主要搁这玩。那也不回家就吃点这，大过年的。啊，这是各个流动。走那儿吃到那儿，不回家啊。今年多大岁数？60多了。干多少年了啊？30多年。那人家里人也不给你送饭？你们现在这号运费还有加点儿，全都是一万人。这我也没啥修啊，我可想叫你修修。今年没啥修了，一修表面都坏了。新年就要到了，你有啥愿望没有啊？也没啥愿望，这玩意儿这种人还会啥盼？那也得有盼头，你越活越开心嘛。这是说一天说一天，啥也不行，没开心的事。我平时我是照相的，我给你照个相吧。这还照啥相？给你生活当中增添一点色彩。啥都不希望。咋啥都不希望了呀？生活充满了希望。那你照个相。你要有后代，留个后代纪念。你这的照相都是我留念。对呀、啊。你不能兄弟姐妹，那你常年都是漂泊在外。对。准备干到啥时候呢？那干一天说一天，干不真干不成了。我看着你这左腿不老带劲，是咋回事了？小了瘫。哦，一十多得。你咋学会这门手艺啊？扔地，这地出来的。跟老师学的。这是自学，俺是自己买我机器上，慢慢搞上了。那也没人教。啊，这玩意儿这都是简单的东西。三天不吃饭，没人问。你说你都干不生个办法？那你这每天这回这接多少活？有会弄10块20块一天，啊，够花的。父母也不在了，那可不是，我最苦的人。就是呀、啊，我15岁可没父亲，看自个儿多惨。20岁，父母可都不在，你说。这吃喝那真是没人管。那不过你也没有放弃，你自力更生，对不 对？这一点你是值得我们学习的。你小时候的梦想是啥？有碗饭吃过。也许会走远，也许说无论生活咋样都要微笑啊。别说，我给你买俩橘子。我这我咋会要你的钱了？你拿着吧。我咋会要你的钱了？我不要。我年轻，我挣钱比你容易点。你装啥？你别搁那边。平时你说没有人管你，没有人问你，我碰见你了，哎，这交个朋友。还有都是，我的这谁？你我的这谁？大家，今年快乐。一百
年前，你不是你，我不是我。被爱是真的累，是假的笨。